大家早安，这里全球现场，我们先带你来看到，这是美国气候特使科瑞在昨天下午已经抵达到北京，展开了为期四天的访问行程。画面上你可以看到，这是央视所提供的画面。在今天开始，中美双方也将就合作来讨论应对气候变迁进行深入的交换意见。科瑞是继美国国务卿布林肯跟财长耶伦之后，最近一个月内第三位访问中国大陆的拜登政府高层官员。科瑞他作为美国气候特使，他也是第三次访问中国大陆。大陆力争在2030年之前要达到碳达峰，2060年之前要达到碳中和。美国则是承诺在2030年之前将温室气体的排放量减少到52%，是不是能够成功的阻止全球气温持续上升的问题，当然是有待中美日后的进一步合作。而外界现在就分析，此行是象征美中之间已经重新回复了实体气候的谈判，预计将会讨论的是如何减少甲烷排放，还有推动煤炭能源转型等等的相关计划。好，持续关注的这个是最新的这个画面，这是科瑞他昨天已经抵达到北京，那今天他会有一系列的行程。透过这个最新画面可以看到，科瑞他在今天稍早的时候在清晨已经离开了下榻饭店，预计将会跟中国大陆的气候代表谢振华来进行相关的会谈。而对于这一回科瑞访华，大陆官媒又是怎么评价呢？好，这是大陆官媒环球时报就指出说，科瑞他是近一个月以来美国拜登政府第三位访华的高层级官员，那这也表示的是这个中美之间高频率多领域的互动正在持续的深入。好，对于这一次科瑞的访华，中美双方都希望可以就气候问题来进行深入的沟通跟对话。那目前包括了中美在内的很多国家都是处于非常炎热的夏天的状态，包括了在欧洲有多个城市遭到热浪侵袭。当然这个气候异常也是全球现在必须要面临危机关键时刻。环时也指出，所以呢外界就非常期待了，好，中美这两个全球最大的经济体可以在应对气候变迁的相关领域取得合作的共识。那分析也指出说，中美应该在气候变化的方面要合作，不仅是可以帮助地球，更重要的是可以帮助现在中美关系的紧张的情况之下可以避免脱轨。不过像是这个内文也同步指出说，美国现在还是有反华的氛围，有一些议员他们指责科瑞访华是对华立场太过软弱。但对此呢，科瑞他有说，如果美方不跟中国大陆来持续沟通的话，那外交政治跟常识层面来说都是很糟糕的错误。好，另外要来看到的是美中之间在科技的部分也是持续的角力，像是呢大陆先前就宣布将会限制半导体的关键材料加跟锗的出口。对此美国国安顾问苏利文他就表示，大陆此举是适得其反。大陆的海关总署是宣布在8月1号开始就会对加跟锗来实施出口管制。苏利文他还接受 CBS 专访的时候，他就说此举只会加强其他国家的去风险的决心，寻求减少依赖，同时会增加自身供应链的韧性，包括了这一次的管制原料。好，我们刚刚提到的是中美的气候代表现在呢会讨论到的是如何减少碳排的相关议题，主要就是因为气候异常、气候变迁感觉上已经不是科学家可以掌握得住的。好，尤其是在今年夏天，在美欧很多城市都是面临异常高温，在南韩我们看到了已经连续3天降下暴雨，而大雨在15号也导致中部中清北道武松地区有一条河流暴涨溃堤，6万吨的洪水淹没地下道，造成包括一辆公车在内有十辆车子被淹没。16号，南韩当局在公车里面发现了5具遗体，而晚间也打捞出3具尸体。地下道淹水案现在总计已经有12个人死亡，其中包括了公车司机的遗体也找到了。上次又赶紧下来，赶紧看到去出去的时候又赶紧下来的，哎呦。아무구없으니까는답답하다이게죠말로는못하죠지금밥도못먹고그아침부터밥도못먹고올라왔는데
好，但是呢，其实还有是有非常多的人，他们听到自己家人可能是因为暴雨受困在隧道，至今还是下落不明，相当的着急。这些失踪者的家属心急如焚，赶到医院外头来等待消息，等待这个搜救工作。不过还是在搜救当中，所以呢，他们也只能够苦等。从南韩媒体先前公布的这个监视器画面可以看到，这个淹水灾难一开始，泥黄色的河水就像瀑布一样，瞬间灌满了地下道，也导致隧道短时间内就被淹没，入口处完全是看不到车辆。好，这一波热浪席卷了全球多个城市，像是在美国的凤凰城已经连续14天出现了超过摄氏43度的高温。欧洲太空总署现在预估，意大利的西西里岛的气温可能会是地中海地区这边有史以来最高的，恐怕会上看48度。气象专家现在也指出说，高温、酷热、极端气候影响到的是你我的生活，也会拖垮全球经济。详细状况连线国际中心记者李令涵。空中灰蒙蒙一片，这里是加拿大西部亚伯达省。加拿大野火持续肆虐，官方统计，加拿大已经有超过1000万公顷的土地被野火烧毁，而这个数字不仅打破纪录，也超出了科学家预测。而镜头转到美国亚利桑那州凤凰城，已经连续第14天出现超过摄氏43度的高温天气。这种极端热也冲击到当地无家可归的游民，像是这位 Kevin 就表示，由于他平常睡在水泥地上，最近的极端高温让他醒来时发现自己烧伤了。而破纪录的高温不止笼罩美国，加拿大也席卷了整个南欧。意大利当局已经对罗马和佛罗伦斯等16个城市发布了红色警报，他们表示这是当地有史以来最强的热浪之一，他们呼吁民众应该要做好准备。而罗马17号的温度预估会达到摄氏40度，18号也可能飙破43度。欧洲太空总署就表示呢，意大利西西里岛和萨丁尼亚岛的气温可能上看48度，恐怕是欧洲有记录以来的最高温。全球高温不止凸显了暖化带来的温威胁，也替各国电网带来沉重压力，甚至冲击到经济成长。根据研究数据，夏季的平均温度每上升摄氏0.56度，就会损害美国的经济成长大约0.15到0.25个百分点。以上是目前最新状况，交还给 Pony 主播。